你知道拔气这种小时候啊，它都会有这种斑点，很可爱。你说中间那个白叶片那个白斑哦？对啊，白斑，或者是到这种红褐色的。有啊，我已经开录了，回去就有素材喽。耶！跟你说个好消息，我相机现在也在录哦。啊，太好了，耶！那我拿你的饮料给你。因为我那边还有一罐，我先把一罐干掉之后再干另外一罐。好像听起来我们在灌酒。啊，啉啦！本节目还在寻找干爹干妈赞助播出，相关合作和赞助，请下方资讯栏连结和信箱，或上脸书搜寻“森林边缘”。本广告由森林边缘的森林系边缘人提供。因为我之前看那个《孤独的美食家》，然后那部很经典，推荐你看。对啊，孤独的美食家超好看，超好看，超棒。我之前去澎湖当兵的时候，然后就是我自己开头，然后带着我们就是那边的学弟，就是当兵的学弟，然后一起在那边看。然后我们就每次吃饭的时候就看个一两集，因为我们都自己煮饭嘛。然后我就会说，不然我们这一次来煮什么东西，然后一边看那个配食物这样。真的，那你就是如果煮好晚餐，然后看那个时候，就是即便你煮的很随便，只是泡面而已，你会觉得超香。真的，真的爆。就像看他那种烧肉啊什么，然后就看到我也有肉片。你知道他前阵子还跑来台湾的那个夜市，对，我知道。那一集看起来超好吃，超好吃。他很久以前不是也有一次来过吗？好像在宜兰吧。哦，是哦。对，很久以前也有来过一次。哦。我只有看到这一次。然后整场就是他的孩子就是一直说好吃，然后好吃。真的，他虽然没有什么太多的那种形容词，但是你光是看他吃，你就会觉得很好吃。他的眉毛很有戏，真的。他的眉毛非常有戏。我们本来说一开始要先干嘛？好像说到那个什么，所以是不是要先录个开头 ？Hello， 大家好，欢迎来到森林边缘。不对，这一集是深夜时间，我是语音。这是深夜时间？对啊，这是深夜时间哦，大太阳底下。哦，好，我是大安。我们名字确定了吗？应该还没对吧？应该是还没啊，但只是先拿旧节目来挡一下嘛。好 ，OK。因为过年前的节目我懒得录了。一开始就直接呛到怎样啊？正经一点好不好？太棒了！我们在工作你看我这样连素材都不用找了，真好，感谢学弟。现在在我隔壁的这位呢，是我们的摄影师兼剪辑师。对，那血汗劳工。对，没错，我们用超级低薪雇佣他来身兼剪辑、摄影，然后还要上来陪我录影。对，没错。到时候如果看到我的脸直接被遮住了，就表示我离职了。对。我会帮你画上那个火柴人的那个笑脸。哦，那个 smile face。对，超棒。超棒。超废。那对，回到我们的主题，我们当初讨论说是我们刚开始要干嘛？刚开始好像说要先要抽那个对不对？我们要那是一开始吗？那不是结尾吗？我们不是说从那个开始啊？你说从那个翻那个书的话是最后。那你说抽是什么？就是刚开始我们想说就是用一个小游戏，我们会去抽几个词出来。然后我们就要从中挑一个，对，然后我们要从那个词呢往森林系相关的任何题材开始发想。对，没错，对，就是为了让这个节目跟森林系扯上关系。好的，那我现在正在开那个手机 APP， 那种什么生成器那种东西。对，就是随机词语生成器。如果现在跑广告的话，我们又会浪费5分钟在这里。你觉得我们要抽什么样的词汇？它可以抽名词、形容词、动词，还是一开始先从名词来？感觉先从名词好了。可是名词会不会跟我们完全不相关啊？当然啊。我觉得这不就是比较好像还比较好，比较好。我以为这是这个游戏的那个精华。好 ，OK， 你决定就好，你是老板。可以。老板。那我们
不然给你按了好了，不要说老板对你太差，这你自己抽的。直接点这样就。对，点不是，你要点上面。生成。对。政策。再来，我们抽3个，让你挑一个。政策，然后什么？风格、生产力。这3个都蛮好讲的。还蛮好讲的。对啊，还蛮好讲的。政策就可以先从总统大选不是，那个已经过时了。已经过时了啊！顺道一提，今天的新闻，昨天的新闻，立法院长韩国瑜。这你们知道我们什么时候录的了吧？今天来的车上车在不知道是什么话题，反正就联想到那个跟政治政策有关的东西，提到了政策跟政治政策有关的东西，然后讲到那个政治相关的，然后就那跟森林有什么关系？就他们的政见发表会还是完全没有提到跟我们有关的东西啊，就森林边缘，这样也可以哦，可以给过森林边缘。森林边缘，这政见发表会，他们只要有任何一个候选人愿意提出一个，不要说很具体，只要一个有明确方向的政策，就一个政策方向愿意丢球出来，我都觉得超级感谢的。就是我们的系主任上辈子有烧好香。系主任，现在是谁啊？是那个啊，就是会听音乐那个啊。我知道。会在 eBay 上面标唱片，那个时候不能跟他打电话的、啊，就是那个啊。你知道他办公室里面有一台那个木质的留声机吗？我知道。超棒。对，我那时候本来想要去听听看。玩那个类比的都很可怕。怎么说？就玩类比都很贵啊。类比它是从最贵的各种线材，然后到什么音乐的录制，数位的也是有，可是类比的像他们就是像是最早的这种卡带，卡带黑胶，这种他们因为他们是用实体的方式，他们不是用数位0101下去记录它的声音，对，所以它的细节会超级多，所以细节超级多就等于说。你有无限的可能可以去把那些东西挖出来，只要当时，因为你知道那个留声机他们在录的时候是烧到唱片上面嘛，就是把那个用探针把波纹烧上去，对，所以那个基本上周围的所有细节，你理论上只要他声音收得到，你应该就要听得到，对，然后你要把它回放出来，你如果想要都听到那些细节，要求几十万哦。几十万哦！你可以跟观众稍微解释一下那个细节大概包含哪些？这个你确定跟森林有关吗？有啊，你看，假如我们录森林的东西好了，是后面什么连蟋蟀在叫啊，或者是我在这边偷摩擦我的裤子啊，这些声音都听得到。那应该是跟我们有关，不是跟森林有关。那完全就是我们在做事情而已，那跟森林无关。是我要说吗？我觉得可以讲一下，因为其实你看我们。这个系列我们已经打算要出来，就是像这种森林户外背景拍了。对，那我们希望就是可以去呈现在台湾这些不同的山林里面这些地点的一些声音。对，那我们当初就觉得说，这其实算是一个蛮有趣的一个企划。对，而且我觉得特别的是，这个东西你本来也想要做过，对，我也想要做过。然后我们莫名其妙就刚好搭在一起了，突然发现，原来你也想过这个东西，对。然后刚好现在有这个机会，对，试试看嘛，只是有没有人愿意支持不知道而已啊。以下开放干爹干妈赞助播出。所以现在同时我们有另外2只麦是在录环境音的，对，所以如果之后有机会，可能会把这个音档。我们一开始要直接释出给他们吗？我们其实是想说可以用订阅，然后做成一个声音的素材。刚开始我们就连观看数都没有，你看我们上去之后观看数多少？20有吗？有那么多吗？好像应该有20，应该是基本的底这样。对，所以如果我们20个人只要有1个人愿意付钱，那是5%对啊，2个人就10%了，你知道那个数字跳起来多可怕吗？所以我觉得。前期啦，其实我们现在就直接开始讨论嘛。我觉得可以啊。好，所以我觉得前期其实我觉得我们可以混在我们自己的东西里面丢，不然就是反正 YT 频道可能就是开个播放清单，台湾环境音，
类似像这样。对啊，我们就在那个情况下，先一开始让别人说，我们要做这个东西，还是你觉得放个5到10分钟的这样？就我们可以裁短的。对，就是有点像短影片的感觉嘛。大家现在 YouTube 长片剪完之后，都还要再放个3到5部的短影片。而且有些人读书是喜欢听噪音的，就白噪音那种，有没有？对，或什么 ASMR 嘛。ASMR 没有人读书在听的啦。你读书的时候，别人在你耳边吹气，能听吗？你在读书的时候，别人在那边，或者那个什么吃面 ASMR，那个你有办法读书才怪，不可能啊！他说不定会越念越爽啊。哦，这个不会，如果是我一定会被打断。我们刚才在讲什么？我们刚刚说要把那个音乐素材就是释出给大家尝试。对啊，就是那种环境音想要试出来啦，对啊。对。然后像我自己其实想象中的话，就像我们现在这个位置，旁边是西床，然后有鸟叫、有虫，然后有人的声音。其实我们这边听得到一些人的声音。对。所以，好，你先讲。好。太小啊，我去，太烂了吧？没有，观众就是要这个。好。因为我们现在其实，在大雪山的那个横岭山自然步道口旁边的那个吊桥，然后因为今天是平日，所以大家可以听到在底噪最下面会有一个那个除草机还是什么那个鼓风机的声音，就是这种柴油引擎的打。对，他们在那个吹落叶，因为隔天是假日。对，所以那个今天的那个什么素材档哦，声音素材档，可能我们晚一点看他们有没有机会停工。我是希望等他们去吃午餐啦。对，就是希望他们午餐时间拜托2个小时好不好？刚好让我们录完一集。不过我觉得其实这个就是一个在这个地方最日常的声音啊。对啊，其实因为这个地点其实讲白了离马路还蛮近的。蛮近的，刚刚就一台车开过去了。对啊，因为我们2个有点懒，不想进去步道。还有一部分是我们扛不进去，不然你刚看那个西边，刚刚那个西边超棒的，那西边很棒啊。可是我东西要放哪？我东西要架哪？摄影师我在架，不行啊。我下次就带那个充气睡垫，然后再加个那个，就飘在河上。对，直接飘在河上。我直接让你的器材飘在河上，这样，然后底下帮你做固定。你可以帮我保器材的保险吗？拜托好不好？底下那个保险公司有没有需要业配的？GoPro 忘记关。不会啊，应该可以吧？就多一个画面。不是，花总刚刚我们下车到 C 什么全部从头到尾都在录反正换没电了。反正剪接不是我的问题嘛。我直接死给你看。我相信这边后置一定很精彩。不会，这边我会直接放给他烂。大家就会看到那个画面，然后摄影师直接死一眼。刚刚那边我就只要把我刚才的脸放大就够了。可以。不是，我没有聊歪了啦。我的工作不是就是让你歪楼吗？不是啊，你要拉主 key 啊。难得我今天干话这么多。以前你们知道我访谈多难剪的吗？访谈的时候他给我没睡饱，就那个制裁手那一集他给我没睡饱，从头到尾在放空。不过我觉得你其实剪得蛮好的，那个节奏感有出来。谢谢，感谢剪辑师。前面我妹妹说你很崩，我很崩嘛，可是我听得很起劲呢。我快放掉了。下一次你就看到下面挂号你的剪辑已下线，然后直接不切镜头一镜到底，你的剪辑已下线。可以耶。你知道那个他们在拍电影的时候，一镜到底是最高超的技术。可以啊，录 podcast 也可以，有没有？网络到可以啊，只是可能前面3分钟他们就跳掉了。因为他们你活到那个时候，拜托不要，拜托不要。不知道这个笑声麦会不会爆掉？不知道啊，你们有没有带监听啊？我没带啊。好，我要带吗？没关系，那个我先跟你讲，爆了救不回来，就是对这剪辑来说太小声，我可以拉大，爆了就是爆了。回不来就会逼爆了，就是我现在直接然后把那个麦克风吞掉，然后哇，然后声音就直接炸开。后置的时候你就看到那个红色条是满的，耶，
回去就知道了。好可怕、啊！我怎么觉得我在搞自己啊？为什么我要来？我是谁？我在哪？我怎么在这里？你在大雪山，我怎么在这里？我要回旁边家。的吊桥可以掉下去。我要回家。好了，我们回来吧。该回来。我们回来吧。对，我也觉得我们跑太远了。我们要从哪里继续啊？素材，素材我觉得我们讲完了，我觉得差不多了。对啊，就该讲都讲了嘛，就是我们的东西之后会释出，然后你觉得我们释出我们要有什么丢什么，还是我们累积到一定的量之后，可能有3、4个了之后再一起丢？我觉得就慢慢丢也可以，顺便附一张地图给大家，大家有兴趣可以到那个地方听一下我们听到什么。哎，对耶，其实这样的话，其实我们好像可以有那个收集点那种，不是分什么百越，我们就来开始盖几点章啊，集满20点的我们就再说好了。我不该讲这个的，就表示我每个都要跑啊，每季才全部都跑够一次。我不应该讲这个的，为什么？欢迎有需要赞助的厂商，厂商，认真，我们快没钱了，我们真的需要赞助。这一集录完就没了啊？不是，好像也差不多。其实差不多，所以拜托任何厂商，我们真的很需要帮忙，或者是欢迎赞助订阅森林边缘的频道，这样。好了，我觉得工商不要太多，我们有讲到了，重点讲完了，我们来回内容。对啊。其实我觉得可以那个几点的系列蛮棒的。我觉得看是要厂商配合，或者是因为我最近其实在想订阅的东西，然后订阅，因为我最近我们要直接在这里开始开会吗？没有差吧？好 ，OK。因为我们不是本来就说要讲今年的年度计划，刚刚那个是一个 part。对了，好了，那就当年度计划的部分吧。对啊，老板最会了。对啊，然后我就在想说，因为我最近那个什么科普频道就开始一个人当2个人用，然后就找了一个盘子来陪我聊天，这样。谢喽。做科普超棒。谢喽。大家好，我是盘子。盘子。不觉得这超有戏的吗？对，最近几集你可以回去听一下。你真的这样搞哦？我真的这样搞啊！我还没听呢，好哦。对啊，我们剪辑师其实不太会听我的东西，对。就有时候会啦，就是要看，就是他的东西有推到我首页的时候。我也不是你每一集上去我都会听，拜托你更新频率蛮高的。对啊，你可以听那个口香糖那一集。那集我有听前面一点点，我就对那一集我觉得题材蛮吸引我的，是近期的算经典。对，其他的真的还在努力。跟我每一集都跟那样就好了。我也希望可以，经费不够啊。反正我们会出影片，厂商。好啦，太多了。刚不是你说太多的吗？对。这样你们知道我们有多缺了吧？然后我就在想说，其实不同的订阅级的会员啊，其实当各位订阅下去之后，我就会教他各式各样不同木材做的盘子。例如说最便宜的就是桐木做的盘子，然后再往上一层，我写了什么？好像是松木做的盘子吧。对，就是会依据那个木材的分等，然后一路到最高级是那个块木的盘子。对，然后当今天真的有人愿意来订阅的时候，我们可能让你订阅个3个月、半个年，或者是等我们有钱的时候，你一订阅我们就送你一个块木做的盘子寄到你家。然后我们顺便可能还可以谈一些厂商合作。对啊，像之前那个我们去制裁所，他们都跟他们合作的。对啊，像那个什么伸手木工啊，还有什么伸手木工，然后还有像什么木匠兄妹，他们的小东西也很多。对啊，我觉得像这类的东西，其实就很适合拿到我们频道上。对啊，看到没有跟我们合作，我们很快乐，我们很想要，但是我们流量不够。对，各位转发给你的亲朋好友，谢谢。摄影师在这里诚挚的拜托，快没钱了。对啊，顺便带大家来认识一下台湾的山林，我觉得。对啊，其实是这样，因为其实我觉得当初我们两个要开始弄这个东西，有一部分也是因为我们都觉得这个东西应该要很多人知道才对，因为明明这个东西很棒，明明这个东西很多可以跟他聊的话题，但好像台湾人不知道为什么大家就不 care 吗？不 care， 不然就是大家都用自己以为的那个样子去判断说这个就是这个，那个就是那个。
我觉得这好像也蛮正常的，因为你接触得到的东西就是这样。对啊，可是就你会觉得说，它明明有另外一面，你可以去看它。对啊，所以其实我初期在创立这个频道的时候，我就在思考说，那会不会其实某一种层面，它也算是我们自己，就是我们念森林系这一群人的一些责任嘛？我们没有办法把这些东西交到各位的手上，这样。对啊。而且我觉得还有部分是因为，如果这些东西不是由我们来讲的话，我不是由你来讲，因为其实因为我觉得半路出家这个我觉得我比较没有资格讲这个东西，可是以一个在这边读完整个完整的课程的人来讲的话，会比那些只是去山上玩过的人来讲会更全面一点，我是这么想的。对，可是我觉得有时候书念太多吼，最大的一个毛病就是大家都用专业术语在讲话。对，所以我听你的东西，有时候我在帮你剪，我是听不懂的。就我会看到一堆专有名词，这是什么，然后我要去查，要去 Google。对，所以我都应该说，刚开始频道在录的时候，这其实算是我一个蛮大的罩门。然后就频道一边录，然后反正现在很简单，只要你讲的我听得懂就行了。对，因为我就是小白。对，他现在就是我的标杆，这样。我基本上就有读跟没读一样。看那个叶子，三出麦那是什么？不知道，樟科。啊？好像是肉桂。说不定可以吃吧，吃看看。只要是没有味道，好像都是土肉桂。这个土肉桂怎么不香？应该是品种的问题吧？好像说叶背白白的会怎么样？不知道，忘了。不要说你是森林系的。不要说我是森林系的。对不起，老师，教授对不起，我真的去旁边罚跪。没办法嘛，我就没有读完嘛。对吧？所以其实我觉得这些内容的东西，如果是完全以玩过就是玩乐的人来讲的话，他们会跟你说哪边好玩，哪边有秘境，哪边可以下去。可是他不会跟你说，在那个地方可能为什么植被会这样变化，或他这边会，你可以观察到什么样的植物会在这里出现。类似就是最基础的，就是什么东西会在这里出现，他只会跟你说啊，不都绿绿的，然后说这个地方那个花好可爱。这种东西，这个地方很听哦。什么东西？没有，我刚刚心里在 OS 说这种东西会有人想听啊。他们可能会。我不知道你做秘境吗？我觉得像这种比较生态的东西，或者是它跟秘境就是完全两种很不同的客群的感觉。对啊，可是我觉得就是老板面对到的现实。对，就是你要做的事情是试着把这两个东西合在一起。对，我希望可以找出这两个的平衡点啊。然后甚至是铁粉够多，我们也可以录全生态的特辑也没有问题啊！拿钱来砸我，快点！太多了，这个太多了，这个连我都不行。这个我觉得这超棒，这个不行。对啊，因为你在网上面找关于山上的东西，其实很多时候你会找到是某个地方有一个什么可以看樱花的秘境，可是。那个地方可能你仔细去看之后，它可能是某一个人什么民宿后面的庭院，然后是在可能某一个山脚下的某个民宿山上的某个庭院，然后花是他们自己种的。对，就明明你有更本土，然后更属于我们有标志性的东西，你可以去欣赏。台湾有很多很漂亮的花。对啊，像台湾沙樱花现在全部都搬到各种行道树在种。对啊，那个是真的。而且台湾的樱花期又更早，所以我觉得有一部分我也是觉得说，我也想知道这些东西，可是我不知道从哪里挖，因为我没有第一个我没有读完，然后像之前那个我上树木学的时候，大正说他们在推那个什么台湾各县市自己有自己的。就是标志的算标志的树木，或者是限树之类的。对啊，那个时候我记得台南好像是苦楝嘛。印象中我听到他说台南是苦楝树。去年前年，反正就是苦楝在开的时候，就是台南大学那附近有一棵非常非常大的苦楝树。我相机扛着，我还特别去拍照。东西嘞？啊？你说照片吗？对啊。照片我要给你哦。没有，拿出来在节目让大家看一下。呀，他是练习照。那个事后我觉得没有拍得很好，有一部分是因为我错过了最主要的花期，我晚了大概1个礼拜。
对，因为等我那时候有空要去的时候，其实已经是满地都是花的状态了，就是看地板的也不错啊。那地板会被清掉啊，会被踩烂啊。对啊，所以其实我觉得蛮可惜的，就是说那个时候我没有追到，然后还有一部分就是，我觉得它的树形漂亮，花漂亮，可是台湾很少人会跟你说我好喜欢苦楝。大家会跟你说我好喜欢樱花，会跟你说我好喜欢可能杜鹃，可是他们不会说我好喜欢苦楝，他们谁也不会跟你说我好喜欢七里香、月菊。七里香可能会有人喜欢它的香味，可是你说它的花型什么的，他们甚至会说它开花不就是一坨一坨白白的吗？对啊，它的花型花瓣是5片圆形的。然后你就还记得是白色就不错了。对，还记得白色就不错了。他说那不开花的时候认得出来，认不出来。他们就闻到味道的时候认得出来。对啊，所以我觉得台湾其实有很多像这样的东西可以去被挖出来。对啊，最常看到、最常听到就是刚刚我们讲的那些嘛。对啊，再更深入的我也没那个底子，所以我就跑来当年剪辑师了。说到苦楝，你知道其实我记得好像在某个国道附近的那个交流道附近啊，有一棵白花的苦楝。是哦。对。因为大家在哪里？假如没听过苦楝的话，苦楝平常其实是紫色的花。有啦，苦楝应该就是会弄紫白色。我知道。然后可是那一颗我记得那一颗应该是苦楝，然后那颗是白花的苦楝，很漂亮，但我没有看过。上网查应该查得到。我好想要去追啊！对啊，听起来很棒吧？听起来很棒，可是花期过了。而且那个是不是？我们之后要定一集的时间，特地坐在那边下面拍，好棒哦！我们进得去吗？应该可以。它是国道边吗？我觉得在国道下交流道的附近，所以它不是那种，不是在国道上。好哎！我觉得应该有机会，我们再去，我想要，因为我再去追一下，对啊。我最喜欢的花就跟我讲了2个，月菊、苦楝、桂花。而且你知道苦楝其实除了花漂亮以外，它的木材也很漂亮，它会有点像那种。学术不精。我想一下要怎么描述。一般木材不是就是那种红褐，就是褐色的吗？然后它会带一些金色的花纹在上面。尤其是上漆之后，你就会看到那个上面金光闪闪的那种感觉。想象一下，如果这是一片桌板，然后，所以它是像那种金丝这样子。会，对，会就是市面上会说那种金丝桃木板，有没有？就会有点像那种 feel。这好棒哦，感觉很美，对不对？对，这感觉很棒哎。这感觉很棒哎。对，有机会我们带大家去那个现场看一下。而且苦楝它真的功能性很多。对啊，就什么苦楝油啊什么的。对。树形又漂亮，就花也好看。你在想，如果你就是不要说树林，你就只要有一棵大棵的，对，然后整开满花，超美，整个是淡紫色的。而且我之前还看之前有一个研究室的学妹，然后她就想要去研究这些花吸进去之后对人体有什么样子的影响。对，因为像我们一般都会说，例如说像精油啊或芬多精这些东西，吸了之后可以去调节一些生理功能或心理功能嘛。对啊，然后她那时候就想要去了解说，不然这些花吸起来是什么样子的感觉这样。所以她就去找了王董，然后去抽这些，就是把这些花先收集起来之后，然后去。因为我好像知道你在讲谁哎。对，因为我好像有填过他的那个。去之后免费问卷这样。我好像有比如帮他做过免费问卷。对，那应该就是。我好像知道这个人。那么你们那几届的印象中，对啊，还蛮酷的。我好像知道是谁。然后他就可以去看它的化学成分有哪些啊，然后吸了之后有什么样子的功能，这样，对啊，不然大家平常只能嗑药嘛，对不对？嗑药也许大家没什么感觉，那不然我们来吸花吸看看这样，对吧？说不定我们之后可以跟什么精油厂商啊，还是什么那个我们去收集花回来，然后就每集让摄影师吸一下，然后看那一集的感觉如何？有用吗？就是这一集剪起来特别舒服。说不定会有差。就我一边剪一边吸，然后你们看成品结果怎么样？因为我整个都是各种梦幻花瓣的话，可能那个花香特别疗愈之类的，怎么可能啊？你知道其实不同的精油它本身效果不太一样。比如讲大家最熟悉的檜木好了，檜木不是本身就分红檜跟扁柏2种吗？
或者又叫红块跟黄块啦。哎，那红块它本身很舒眠，所以你会越吸越想睡觉。红块的味道我是比较呛啊，没有，是扁柏的味道比较呛。对，我完全忘光了。对，跟老师道歉，快点。我没有修那门课。哇，那个木材辨识那门课刚好卡在统计学，冲堂，所以我只能去上必修的统计，不然我也想要去上木材辨识啊，没办法。对，所以这两个刚好相反，红块你吸了会越来越想睡，然后你可能这一集录完之后就睡着了。可是扁柏你会越吸越有精神哦，然后你就看到那个我们的集数一直拖，因为我每次剪辑都睡着，我一边吸一边剪，好想睡，啪！所以我要特地买那个，我要延3天。为什么？因为我睡着了。所以下次看画面就会知道说，这一集摄影师特别康哦，他在吸扁柏。怎么可能会看得到啦？怎么看得到啊？说不定我们这一集之前吸了很多，那个在开录前半个小时，我们在车上吸，并没有。对，说到这个，我前几天有看到那种车上型的那种芳香剂，然后我有看到精油版的，欢迎厂商来跟我下赞助。那种现在不是很多都很化学吗？就是你会觉得那个味道就是芳香剂要分。就是我们最传统的芳香剂啊，大部分是用香精做的。香精一般来说，我们是指那种化学合成的为主。对。然后其实有另外一种的话，它是用精油来做的。我知道。要么是用纯精油，要么就是用精油去提炼的。然后那种超贵。对，相对上会比较贵。对，超贵。贵，还是要贵。相对上比较贵。对，大概是这种感觉。相对上比较贵。对，可是像这种天然去萃取出来的成分，我们一般来说人体对它的排斥性不会那么高。对啊。所以我们非常欢迎厂商。最天然的快木桶泡澡。对啊。我们车上我们就每次开车出门的时候，我们就用一款，然后顺便跟大家分享一下这次的心得。我觉得很棒哎。然后大家看我们就是上台录影的时候的那个感觉，大概就会知道。那如果不好怎么办？没有啊，不会不好，你只会看到我们有各种不同的反应。例如说这一集很想睡，然后或者是我觉得你不是只要今天鼻子特别通，你不是只要前一天没睡好，你那天就会变那个状态吗？就代表这精油没办法醒脑，经过实验证实。原来是这样不错吧？我全部都想好了，厂商不用担心，专业的让专业的来。我不知道什么话接，这个我没有办法，这个我交给你了，你自己接下去。本节目还在寻找干爹干妈赞助播出，相关合作和赞助，请下方资讯栏连结和信箱，或上脸书搜寻“森林边缘”。本广告由森林边缘的森林系边缘人提供。一个就好了，给我一个波峰就好。这样不止他有印象，你的脑袋也有印象。老板最爱做这种奇怪的事情了。上次你跟小李也是，你没有跟他说你要给一个波峰，然后你就怕，然后小李就他就想说他就想说手拿起来要干嘛？现在你们可以回去翻那支影片，真的有够天哪！他就是手拿起来一个问号。你从头到尾都没有跟他说接下来你要干嘛，或是接下来他需要干嘛，所以你就是那我们现在开始咯。然后这时候他就因为其实我也不知道到底该怎么开始。就你要很明确，先把来宾安顿好。就是假设我们现在开始就是访谈嘛，就是说那个学长会不会让我这边要开始访谈咯？那这边我这边我们给一个对音轨的，然后你这个时候开始开你的开场，然后你也没有介绍他。我们今天你说要到台中制裁所对你讲台中制裁所，然后我还把台中剪掉了，因为他们说
台中制裁所是另外一间。对，对，我也很压抑哦。对，然后那个南屯区的展示店，是西区南屯路，不好意思。对，对，因为我对，就是你介绍的时候，你也说今天我们很感谢今天邀请到了台中制裁所的小李，你要说欢迎哒，或是你至少要让他介绍说大家好，我是小李，你没有做这件事情，你没有做这件事情，你没有说那个我们邀请到台中制裁所的小李，然后眼神示意他说嗨，我是小李这样子，或是你说小李要不要跟大家介绍一下自己？你要对耶，你要球要丢给他，让他。看来我那天真的睡到昏头了。你完全是昏的。那天我在旁边看就好，你就这样讲下去了。然后重点是你介绍完之后你就停了。对，我觉得这种时候你应该要后面我就剪掉了，因为后面当时超级尴尬。剪掉的话我等等放后面。就是他开场开完之后就一片安静，接下来他拿起手机。然后接下来是什么？他真的就是直接，然后接下来是什么？对，因为我那天真的，我在旁边就是学渣，我心里的 OS 是学渣，这是长沙。然后难怪小李会一直问我说，你们是第一次拍这个影片对不对？对，我就天哪！你知道当天刚开始在你后面放开之前。我完全是焦虑的，我就看这个东西能用吗？这个东西能用吗？这个东西能用吗？而且我就是那天被他们纠正完之后，我才发现，他们的名称真的很容易误导。对，不管是制裁所也好，或者是西屯区也好，虽然就是西屯路也好，对，因为南屯，对。南屯西区南屯路，对，有没有？是不是？对，就是会一个不小心，然后就岔开了这样。我觉得虽然说这个东西它很耳熟，或者是很容易记起来，但是相对上它的一个坏处就是很容易被误导。对啊，对吧？好了，我们进最后一趴吧。好啊，对吧？我们时间差不多了。我们特地为了这个部分准备了一个叫做解剖林老师的单元。没错，解剖林老师。这个单元要做什么？让我们来帮各位介绍一下。森林解剖学。对，没错，没有啦，差不多。我们那时候就想说，就是好像应该要讲一些专业的东西，还是要稍微聊一下。那节目的初衷就想说，那不然我们来模仿一下那个什么每日一词之类的东西。对，这首叫做《阳明春晓》。阳明春晓。对。然后我们就打算说，那不然每一集我们就从就是各式各样林业的书籍里面就翻几个词汇。这本看起来好老哦。对啊，这本是我去那个二手书店里面挖出来的，当初花了150块。还行呢，对，还可以，我觉得还可以。对，以专业书籍来说，对啊，我就是在那种就是茫茫书海里面去把它挖出来。你知道是我高中的时候，那时候我面试，对，那个时候面试的时候，面试前我想说森林系哦，我想看一些有相关的，然后我就跑图书馆，然后就是不是会有那一柜嘛，我就翻森林学概论，好就是你了，然后我就开始翻，然后结果翻完之后，没想到面试的时候，教授就问说，你最近有看什么书？森林学概论，然后他们就，然后他们就问说，那你印象最深的是哪个章节？可能书法那一段吧。然后说，然后那个有一个教授，我不知道他是谁，对，然后他就说，我之前就是做书法的，你要不要讲得更细一点？你要不要跟我们讲解一下你看过了什么？然后我就大致上讲完之后，他就大致上都对。可是然后像我目前现行的状况应该是怎么样？前面2个比较不可能，然后我就然后后来面试出来我的分数超高的，分数超高的。老师们都很讶异，没有人会去翻这种东西，怎么你会看这种东西？对，我也不知道。而且居然还看到书法，而且还有印象。对，然后就是那是什么上层书法，然后机械书法，类似像这种东西，然后我还有，你还讲得出来？我还印象里面有大致上是怎么个不同的区分法，不过很细部细节，其实那个时候我就已经忘光了。对，可是我讲完之后，他就说，大致上讲的都对，观念是对的，但是实际上运行的时候会怎么样？然后我就开始听教授讲，就讲完之后，好 ，OK， 你过了，然后他下一个。
我猜那个人要么是天使，要么就是小妍这样。我忘记，我不知道是谁，对，我不知道是谁，因为做系上做书法的大概就那几个人而已。嗯，酷。这是我个人的一个小故事。对，所以我看到林学通论，意外差不多的东西。嗯那既然这样，那这个重责大任就交给你了嘛。什么东西？哎，什么东西？就是挑那个词啊，不然要我挑哦。哦，我挑，然后你解释嘛。我这样比较合理吧。来，你先跟大家讲我们要干嘛。对，我们就想说挑几个词出来，然后就是让另外一个人来负责做名词解释，然后顺便用白话文跟大家介绍一下这东西在干嘛。很明显，解释的那个人不会是我，因为我办不到。所以，其实我蛮想先听蛮想先听你解释。你要让我解释，你会疯掉，我会疯掉，在听的教授会疯掉。我觉得应该是你先挑一个词，然后你先讲一下你觉得，对，去想说他应该在干嘛，对，然后就我开始看这本书，然后把那个章节看完之后，学长，我觉得随便读书会。来，那我们就准备开始吧。来，林学通论，我们要从这边剖一刀，对吧？对，来画落去。靠腰这啥小？这看起来是木材化学的地方啊，化学哦。对啊，化学我可能也没办法。我对这个有印象子钩，是不是树脂钩，对不对？对，它英文叫什么？它英文写什么 ？Racing Canoe。啊，对。对，你很厉害对，它是树脂钩。对，我对这种印象，那时候是在讲那个好像讲木组的时候，有讲到木材组织学的时候，有讲到松树的树脂钩。对，然后后面我就忘光了，因为那不是我的课，我是林组的，那个木组的东西我是偷跑去上的，我已经忘光是什么了。那你觉得树脂钩会拿来干嘛？我只记得松树会有树脂钩，所以它是可以用来判断是不是松树，剩下我就不知道了。剩下我就不知道了，这边交给你。树脂钩啊，换我偷看一下嘛？不行吧？不行吧？其实树脂钩它就是一个树木，它用来运输树脂的地方而已。对，就这样而已。好，这个单元结束。耶！好了，细部讲解一下。他刚刚有提到说，其实松树的树脂钩是特别明显的。对，那。大家如果说家里有一些松树的木材的话，你就可以看到说，在它的木材的年轮那一侧啊，会有一个有点像点点的东西。对，那个就是松树的树脂钩。我会上照片。对，因为我也没有印象，我连看都没有看过。我只是记得听教授讲过这个东西，详细它长什么样，其实我也不知道。其实松科的树脂都算是蛮发达的，对，尤其后面这一群不是，差点要拿出那个3刀出来砍2刀给大家看看，不行，人家围起来的，不行啊，等一下直接被抓到后面的派出所，警察贝就是那个人，这里好像有3老鼠，对。其实我们专业在做木材鉴定的时候，要鉴别它是不是松树的木材，就是看这个东西，这个算是一个很大的特征。这样，对。然后还要讲什么？我想一下没了，我就直接再翻下一个。我觉得差不多要讲深一点，其实这种树脂钩它会分成2种类型。但一般讲树脂钩，它是最原生、最天然的。对，原生的树脂钩，原生的，不然还有后天的。对，另外一种叫做伤愈树脂钩，就像是刚刚有讲到我砍它，对我砍它1刀会长出来的，然后就有那个支流出来嘛。对，这个就叫做伤愈树脂钩。有没有长知识了吧？长知识了。对，不一样啊！不一样哦，完蛋了，教授对不起。那是枫树。可是枫糖浆不是也是砍1刀，然后把管子嘟进去吗？给我回去看《森林边缘》，这个我之前讲过。什么时候是？那个时候我进来的吗？好像第30集还是40集的时候。你做多久了？那个时候可能，那时候我可能才还在工作，你知道吗？也是有可能哦。对啊，现在大概是52集。对，满1年嘞，好可怕哦！好可怕。
所以好吧，那大家自己回去翻，自己回去翻，我等等回去翻。对，学长对不起。枫树其实在吃的是它的那个树液，也就是它的那个讲白的是它的树枝，有点像是它用来输送它养分的那个东西。我们不是一般会讲说木质部跟韧皮部吗？对，韧皮部是用来它输送养分的那个东西。然后我们喝的是它里面在运送的那些汁。对。树脂是那个做标本那个。对，就是最常见、大家最熟悉的树脂，就是所谓的白胶。对，那个叫做环氧树脂。不过那个是人工制造的。对。这个前面也有做过一集森林边缘，欢迎回去看一下。这个我超会。好啦，你要再翻一个吗？好啊。我们要翻那么多吗？这样会不会太多？我不知道，反正多翻几个。如果时长不够的话，才有东西可以录啊。如果时长已经够了的话，拜拜。拜拜。然后限期到时候就卡掉了。我再来一个1/3。染料，这边也是讲树脂看起来你今天跟树脂很有缘。对啊，什么苏合香树脂、玉窗木树脂，哇塞，虫胶，我是不是翻到什么很奇怪的地方了？我那天也在看这一页，我就那天就是看着这一页，然后跟你说，我们可以用这一本，然后我翻到好多新素材就是这一页。真的假的？不行，这样子让你预习过了。这边。木材干燥，哎呦，这个主题也不错。木材之干燥法、天然干燥法、人工干燥法就记挂了。而且木材干燥刚好我们那个记不记得我们制材所小李说，整个总部只有一间，对，一间。木材干燥这个交给你。要介绍什么？木材干燥不就把木材干燥就好了。好结束。耶。不行的，我觉得我们这个东西弄不下去不然你觉得什么是木材干燥？应该说你觉得木材法就是木材干燥难的地方在哪里？为什么它不会发霉？为什么它不会长香菇？因为有干燥啊。那我换个问法，你今天如果把它放在路边给阳光晒，它会干吗？会啊。可是为什么你就是你一样都放在那边，它不会蛀烂掉？不会蛀烂掉。其实木材，应该说木材要长香菇，一个最大的特性是它需要一个湿度的环境，湿冷阴的地方。对，或者是它一直重复在干和湿之间一直来回。所以里面的菌才有办法一直生长。所以如果像我们今天就是摄影机下面其实有一块木头，现在这块木头如果这个地方常年照到阳光，对，它就不会长成现在这个样子。它如果完全被太阳晒干了，它就不太会长成这个样子。它就会变成木材的样子，而不是像，好吧，没有东西可以弄。你说像这个吗？对啊，就不会像这个样子。像这个大概就烂一半了吧？对啊，这个就是烂掉啦。因为它一直接收地面上来的湿气。对。OK。所以这个就是木材干燥一个很重要的地方。然后再来下一个是木材之所以要干燥，是因为我们要用嘛，对不对？那既然要用的话，我们就会希望这些木板它是直的，而不是弯的。干燥为什么不会变形？对，这个就是木材干燥的秘诀喽。这个欢迎厂商赞助，让我们去拍下一集。我们要去干燥寮嘛，中部唯一的一间。我跟北部的那一间比较熟。好，就这样吧。北部的那一间，北部有一间叫正昌制材所啊。正昌制材厂，这个你应该有听过吧？真的假的？你没有听过？正昌很有名他们是台湾第一间做出 FSC 木材的厂商。对。你应该知道 FSC 吧？哇，完全小白，太好了！他负责当我们的那个标准。好，那我先从 FSC 开始。好，从 FSC 开始。FSC 它是一个国际的认证，然后用来证明说这片森林是永续经营的。那他们认证的范围从森林的生产，也就是大家后面看到这一片的人工林的生产，一路到后面
砍下来木材制成各式各样的产品，他们都有做认证。它是不是会在卫生纸上面出现的那个？对啊，那我好像知道对，那我好像知道说不定我现在随便拿一包卫生纸出来，上面就我这边没有卫生纸。我有我可以去翻看看。不要啦，我不用了，就做成了，不用了啦。嘿，是 FSC 怎么了？我刚刚讲到哪里？对，它是一个从上游到下游都有做认证的一个标章。对，那台湾其实在国产材元年的时候，希望可以推森林永续的经营嘛，所以他们是第一间引进这个标章的厂商。对，所以在当年引进来的时候，非常的算相当的有名，对他们知名度蛮高的。对，然后他们也是台湾近年就是比较有在做一些森林经营跟法采的一个单位，这样。对，也是我当年去实习的地方。啊，原来如此。因为你知道，我当年为了看这些，就是他们在伐木的时候会需要用到所谓的索道，也就是大家以前做的那种流笼，可能很多人以前没做过流笼。你说是一条绳索，然后一个篮子这样丢过去那个？对。那个东西就是以前是用钢索嘛，然后再运送一些物资啊，或者是人要过那种山谷或峡谷。那在工地里面的话，就是这些森林里面，我们在砍木材的时候，我们就是用这些钢索来拖这些木材。对，我当年为了对，你好像有跟我讲过，就是你就是为了看那个东西，所以去他那边。对，没错。对哦，你好像有讲过，那是什么时候讲的应该很久以前了。不是啊！你在跟小李聊的时候，好像有聊到这个东西。也是有可能。对，好像是。对，因为他们做这个其实算当年好像算是非常的少数，听说当年好像是仅剩的一间在做。他们现在还有啊？现在还有，他们现在山上的工班还有在做，然后当时他们也有培养出了一批新的算是后辈嘛，然后现在叫做虎山林业。对，他们也很厉害。对，你讲的是这个名，其实你讲这个林业名词，我就知道了。对，对，他们做的蛮好的。对啊。然后我们刚本来在讲干燥。专业。刚本来在讲干燥。专业摄影师。所以他们歪掉了。对，所以正昌他们就是会自己从山上砍木材下来，然后砍完了之后呢，他们会自己做干燥。然后干燥完了之后呢，他们自己有在做防腐，所以他们又会再自己送进去做防腐。然后做完之后呢，他们就可以出货了。我总觉得你现在讲话有点像那个什么超认真少年。自己瞬间有一种超认真少年的感觉跑出来了。那我就是超认真少年。我不要接。对不起。太阳一瞬间不见了，有点冷对啊，雾气下来了。山上就是这样啊。等等，应该觉得看到有点雾气，我要把外套穿起来，有点冷。然后我就会变神隐少年这样。行，然后今天干话就长这个样子。好了，还是要讲一下那个干燥。干燥其实分成天然干燥跟人工干燥。然后天然干燥就是放在林地里，好像也不太会。就我看那种国外的那种影片，他们好像木材就是一堆一堆，就直接堆在他们的林场旁边这样子。那个算是他们是在干燥吗？你说堆在那种制材厂里面吗？就是加工厂旁边外面吗？就是空地，然后叭那个是吗？会分好几种有一种是刚从森林里拖出来的那种，然后它就会先堆在厂旁边，然后可能先放着，因为等一下要进去处理。对，因为有时候我们干燥会先把木材先切好，然后再进去干燥。然后有一些比较懒的会先整根丢着干燥，干燥完之后再拿去采切。可是那不是干燥很久吗？通常干燥一般都要花半年到1年。如果是天然干燥的话，如果是采完之后嘞？采完的话，通常相对速度会比较快一点。然后刚刚那句好文言，而且基本上没有什么事，没有任何解释，没有任何解释，没有要解释的意思。好 ，OK， 我们就直接往下喽。因为通常我们会塞进去干燥窑，就是干燥的那个窑子里面，就是烤披萨那种窑的感觉。对。那现在是那种人工的厂房，对，我们依然叫它干燥窑。那塞进去之前呢，我们会先裁好。这个进去通常我记得快一点，好像可以1个月内出来吧。这差蛮多的。对，
差蛮多的，因为里面有一些加温设施。哦然后如果木材就像直接用烤的把它烤干这样子。对啊，那懂了。对，差不多，跟放在烤箱里面是差不多的概念。哦，对，啊，整根的有办法这样烤啊？我觉得蛮难的，因为中间其实很湿，哦就等于说，你可以把木材想象成一捆的那种吸管。嗯，对，那一捆的吸管，它们有纤维，纤维里面会含水这样子。对，然后最中间那一根吸管的里面的水，它就会很难出来。嗯，对，完全可以理解。对，大概就是这种画面。然后，所以，我会忘记刚刚要讲什么。我们就摆在这里哦，我就这边我就不剪哦，反正过年嘛。对，到过年嘛，大家也不知道干嘛，就一边嗑着开心果，然后一边听我们的主持人不知道下一句要讲什么。我记得过年我好像要上腰果那一集吧，前一集在讲开心果。顺便打一下广告。你要确定这边有人听啊。耶，我会哭了耶！先这样，我想要红包、年终奖金呢。等下回去再发，我等下拿给你。耶！还是我应该现在现场拿出来证明老板有在做事。然后录完音之后，还我，还我。还我，那是道具，里面没有东西。哦，对，刚刚讲到为什么不要整根进去嘛？因为整根其实里面的水分会很难出来。然后我们会切成这些木材进去烘，有一部分也是因为会希望让这些木材它尽量维持一个形状。对，因为其实在烘干的过程中，木材有可能会开始歪歪扭扭的。对，因为纤维其实它本来长短就不太一样。对啊，反正以前还有学过那个什么，如果长在奇怪的地方，它会转圈嘛。对，所以木材其实它会有各式各样的形状。那个东西叫什么啊？翘曲或扭曲吧。啊，对。我只记得它会转圈，可是详细有什么东西我已经忘光了。对啊，所以通常我们在干燥的过程中，大家如果有去看过一些木材厂，都会发现他们都把木材一根压着一根，然后叠得超高的。对，那就像我们制裁所那样。对，那个就是为了要避免说这些木材它在干燥的过程中会扭成奇怪的形状，所以就用木材的重量把它压扁。那我要问一个，你说砧板，因为我本身会煮菜，对，砧板我们家有一块厚的钨芯石的砧板，对，可是它翘起来了，它变得就是king空，我不知道那个就是对，那个有办法救吗？用屁股再把它压回去啊？你就硬压它就回去了。是可以，但是力道要够大。如果你刚刚还跟我说这么厚，然后我就会跟你说，大概别想了，大概2公分厚。2公分其实蛮厚的。对啊，但那块蛮厚，那个是拿起来砸人不会断的那一种。对啊，那你就维持那个形状啊，这样拿去砸人的时候还有一个形状可以对。砸完一瓶呢？说不定有机会哦。不要哦，不要。像这种情况的话，其实我觉得会蛮难处理的。对，因为像它通常会有这种情况，一定是你砧板用完之后没有很好的把它弄干，让它湿太多。那这样砧板，因为我忘记是听谁说你木头你要么就全湿，要么就全干。对，那这样子，它如果每次用完砧板，我们都把整个冲湿会比较好。但它只有表面湿啊。你要整块全部浸在水里，然后泡它整个湿掉，就是泡在水里保存。大家有看过储木场啊？储木场那些木头是不是都长在水里？这个就叫做全湿。全干的话叫什么？叫做干燥窑，就是叫做天然干燥或者是人工干燥。所以有些木头保存，他们会像腌榨菜一样，对啊，就塞在水里。他们像腌萝卜一样切一根一根，然后扑通丢到水里面。对啊，然后等要用的时候再从里面勾出来。长知识了酷吧？这个下次我们找个时间去那个。那只虫虫好大只哦。那一只叫做雄蜂，很可爱。对。它白白胖胖的。好肥哦！它大概有我的拇指这么大只对啊。它很可爱，而且不会咬人。这种蜜蜂最棒了。对啊。不行啊，这个聊太远了，不行了，回来。回来。没有聊麦。我觉得刚刚那个木头的话题，我想继续聊。
刚刚木头的话题我还蛮有兴趣的，因为像砧板，对，我们家一开始他们都说要买实木的，对，可是实木的到后来都会翘，那我问你一个问题啊，你实木都用同一面吗？好像不一定。如果你都用同一面，我觉得发生这种可能性就会很高，因为你就想你大部分都只用同一面，然后只有同一面会湿，然后你又会在上面切它，所以这一面就会更容易湿。当湿的跟干的碰在一起的时候，它的可是我洗的时候，我正反面都会洗耶。但水不会吃进去啊。所以不是说我整个都冲湿了就可以了。对啊，你要让水吃进去啊，你要让两边都长一样，它才不太会扭。好吧。或者是你就还有一个办法，你把常用的那面可能刨掉一小部分，看有没有机会回来。就直接把一面磨平，磨到它不会翘，然后它就平。这也是一种，但它就会有一些地方少了一小块。对，这就可能一边是2公分，一边只有1.8这样子。然后还有一招更高干的是，这叫做热处理，加热烤它。就是有一些木材，我们要把它做弯曲的时候，我们会做热处理，就是先把它加热，然后再去扭它。你让我想到2斤砍几耶。就是他不是有一集在做那个竹灯笼吗？对，就是这个概念。这个概念是这样。它为什么要在蜡烛上面烧？因为木材受热的时候它就会变形，然后等它冷却的时候它就会固定，它就定型这样子。就是运用这个原理。可是它2公分厚哎。无所谓啊，你先泡热水夹出来，然后你可以去买那个 F 型夹，有一种叫做 F 型夹，就是它有点像这种，然后你可以这样夹。对，然后你可以夹在桌子上，然后你大概买个2根吧，对，然后泡完热水起来，然后下去夹，然后有的人会用熨斗，这种居家题材最棒了，对吧？对啊，在家里没事干，你家的砧板翘起了吗？你家砧板翘起了吗？今天该不会我们过年要放这当标题吧？你家砧板翘起了吗？没有人听得懂什么是翘起啊。对耶。你家的砧板歪了吗？你家的砧板不正吗？那个有什么？这听起来没什么砧板整几吸引力数？砧板整几数？我觉得这个可以。那如果用那种竹子的会比较好？竹砧板吗？其实你现在看到那种竹砧板都是就是拼的拼板。所以那种是不是比较不会？那个都是用粘的，粘的通常不太会，因为用粘的通常会粘个2-3层，然后通常运用这种粘法的话，它会让每一层互相牵制，就等于说3个人拉着手，是不是就拉不太动？如果有一个要歪的时候，他另外一个他就把它拉着。对。这样子懂了。对。那个对面那边山整个雾已经整个包起来了哎。对啊，我觉得我们也该收工了，那这一集就这样咯，拜拜。现在12点，吃午餐。本节目还在寻找干爹干妈赞助播出，相关合作和赞助，请下方资讯栏连结和信箱，或上脸书搜寻森林边缘。本广告由森林边缘的森林系边缘人提供。